我真讨厌别人在我面前挖耳屎，这是我最不能容忍的一件事情。你知道吗？他挖的时候呢，非常的动情，非常的深刻，然后挖的时间很长，然后也不见效果。然后我觉得你怎么还没有完呢？然后他也就用非常非常迷茫的眼神看着你，然后告诉你说：“快出来了，快出来了。”快出来了。有的时候我觉得挖出来之后嘛，然后还要看一看，然后弹一弹，那个动作也挺恶心的。今天讲的词是 pet peeve。pet peeve 这个词指的就是一些小习惯、坏习惯、无伤大雅的小怪癖，一些心灵抵触，小的心理抵触，一些不能触碰的一些小情节，就叫做 pet peeve。大家有没有听过周杰伦的一首歌叫《逆鳞》呢？逆鳞呢，它就是指一只龙身上的这一片逆着的鳞片。那么这只龙它全身上下都是顺着长的鳞片，但只有这一只逆的鳞片呢是不能触碰的。如果一摸的话，这只龙就会爆发。所以说呢，这样子的一个逆鳞故事呢，可以引申为我们现在所说的一些人呢，对某一些细节的一些不满，或者说是一些，就是说对他来说是一种不能容忍的一些。我最无法容忍的就是我在说节目的时候呢，后面有人在怼我，你知道吗？就不停 poke 我。你能停下来吗？这是我的洁癖，这是我的 pet peeve。对，这是 pet peeve。其实呢，pet peeve 就是指一些人，就是说在某一些方面呢，就是无法容忍的一些细节，比如说就刚才这样扎 poke 我。然后比如说呢，还有一些比较不容忍的这个 pet peeve 指的就是，比如说我会比较讨厌就是男人穿肉色丝袜，然后肉色丝袜之外呢，还穿的一个什么凉鞋，那种皮凉鞋，就是那种80年代那种大学生，你知道吗？那种男生就还穿那个什么非常非常紧身的那种喇叭裤，在夜店里面跳那种非常老版的 disco。然后我觉得之前有一个电影叫《青红》吧，好像是高圆圆演的，然后里面就是80年代那种大学生，然后装得非常 hippie 的样子，在 disco 里面跳那种，就非常非常让人觉得非常。我是无法忍受这种 pet peeve 了。还有一点我非常无法忍受，就是说，在北美这边的很多这种白人或黑人呢，喜欢就是穿裤子穿一半，然后呢那胯特别低，然后内裤呢，然后就一直抱在外面，然后半个屁股就对着你，然后我觉得这特别不雅，不是吗？然后就是我看到这点，我就觉得特别就是让我心情非常大。然后呢，这是我一个 pet peeve 吧。哎，这是为什么是 pet peeve 呢 ？pet peeve。pet 就是宠物 ，peeve 就是那些让人难以容忍的小毛病。那么你养过宠物的话，当然就知道你的阿猫阿狗，它可能会有些东西你做了以后它很不高兴，因为你了解它的习性。像我家那只猫，如果我拿出吸尘器的话，它会很不高兴，然后全身毛都炸起来，因为我小时候用那虐待过它。真对不起，对，所以呢，你的宠物有什么 pet peeve 吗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。那么今天的问题是呢，大家有没有什么特别的 pet peeves 呢？各种小习惯、小怪癖，请大家上 BBS 留言告诉我们吧，也别忘订阅我们的3分热度节目。pet peeve。When you saw a beautiful woman, if you pet peeve, that's 耍流氓。拜。其实吧，我什么都接受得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拍的屁股，那是嘛玩意儿？没听说过。